风都乱，老风清，你自何必怨山明？一边去，乱堂清，敢言天下不负卿。一生难醉凌云志，长路且歌且前行。今朝大醉三千梦，今又不应半日明。望一切霜花里，一盏寂寥冷炉。钟声响，天地明，沧海难阻故人情。是是非非斩不断，全当浮云绕衣襟。不过江湖三两事，当初那剑亦可凭。毕生，爹，你们要干什么？我话好好说，你们不要冲！哇，魂技，与我们一起下黄泉吧！是啊，师尊，我来了。什么？他们都是大楚的守护神。如此一来，天魔帝座下这与天女魔君、其余魔君都被剿灭。冲啊！宰了他们！有我者，斩无赦。没想到你们可以走到这一步。你想不到的事还多着呢。叶辰，你和楚灵儿负责摧毁擎天魔柱，这女人就交给我和紫萱来应付。好。是。冲啊！拦住他们！我会替你挡住天魔大军，守住你的后背，擎天魔柱就交给你了。那就交给你了，灵儿。会一会，这岂不是信？恭迎大帝，大帝，天魔大帝，大楚，难道就这么败了吗？大楚还没有输。诸天轮回，就算是葬送整个天神门的未来，也要将你拉下九天。诸天轮回，哦，居然能将我的修为压制到准地巅峰。大帝，不必担心，就算我的修为被压制了，他们也不足为惧。再加把劲儿啊！无敌太久也很寂寞，我期待一个与我实力匹敌的对手很久了。没想到我的修为竟能被压制到圣人境，真是久违的体验。我们走。走。嗯。再跑快一点，不然可逃不过天魔大军的追剿。我们真的还有退路吗？有。说诸天轮回大阵能将天魔大帝的修为压制到天境。我
我们就还有一丝希望，就算被压制到天境，他也依旧是帝。那我们还有你。我，大成的蛮荒圣体有匹敌大帝的实力，他的修为已经被压制到了天境，你只差一步便有与他齐肩的资格。看来只能硬闯了。行，蛮荒圣体太虚古龙。 女帝月商魂，这小小大楚还真是让本帝意外。启禀大帝，其余魔君都已经一群废物而已，能撑到现在也算他们有功。我走了，你们先走，来会一会他。你一定要撑住了。那是自然。嗯 不堪一击，就算是殒命，也会战到最后。龙爷，这次看来此战是我输了，我宰了你。走。 十二天子大明阵，女帝、圣君，我终究还是追上了你们的脚。是，只要活着，下去才有希望，才能为他们报仇。看来这场游戏要结束了。 也罢，再玩下去也不会有什么惊喜了。既然燃烧圣体本源和血脉之力，将轮回之力灌入了神鼎之中，难怪连我的雷霆神芒都无法击穿它。